来，接下来第四题哦，就是提共同的数字啊，我们有数字可以提的啊，共同的符号啊，可以先提出来的，一起提，提出来然后才去做因式分解。像第一题，来看第四题，第一小题，8y 加 xy 平方，共同有谁？是不是都有一个 y， 对不对？所以他提出 y 之后，那前面就剩8，后面就是 xy。然后这一题叫你结束哦，这就是因式分解。所以它有没有很难？没有，它就是变成说，要么就是连续几个括号相乘，要么就是连续几个数字相乘这样子的情况。哦，几个符号相乘这样的情况，这样了解哈？嗯，第一组因式分解出来了。第二个，来有数字先提数字哦。第二小题有数字先提数字，来4ax 减6ay， 4跟6可以提谁？4可以提谁？2嘛，那是不是都有 a？ 嗯，都有 a， 好了，我们就提谁2a， ？2a 非常好，2a 来乘用前面的4ax 提2a 之后剩谁？ 2x，对，很好。那后面这个负号继续放着，6ay 提2a 出来之后剩谁？升 y。非常棒，很好，哦，我听懂了诶。懂了吗？就是这么简单。哦，我今天速度放慢，我相信你应该很 OK。来，彩铃 OK 吗？好，来我们看第三小题，先提谁？看数字，来，先提谁 xy ？SY，还有8、10、12有2，所以我们把共同的数字2x y 提出来之后，来第一个是剩4x y 没了嘛？加后面是5，剩谁？ y 再来剩谁6， ？6，就这样，这题结束了，没有很难吧？来，我们去来3ab 加2abc 减 ab 猪，来共同提谁？ab 好 ab 数字没得提嘛，所以 ab 提出来之后，第一个剩谁？3，第二个剩谁2， ？c 陈友还有 c 哦，第三个谁？猪，来看一下哦。这边最麻烦的地方就是，如果今天这边是没有的，这边要写1哦，知道吗？很多同学会 A、B 提出来，然后就空了，就空着，结果就错了。这样了解意思哈？好 ，OK， 好，第5题，因式分解下列各式。来看到这边，它其实没有很难。你说，哎，老师，他这样怎么看？一样，我们先把谁共同的，这是一个式，这一项，这也是一项共同的谁 ？x 还有一个5。我前面提5x 之后剩下 x， 后面剩2，对不对？然后括号 x 减2，我这个用中括号去这样子，看懂哈？变成5x 乘以 x 加2x 减4。好，最后再整理完变什么？5x 去乘以3x 减4，括号，来这样子合理。我是不是形成2组相乘的概念？这样了解吗？几组相乘，就是连续乘，一组乘，这样子就对了，懂哦？懂。OK， 那你说第二题，你说老师他不是就一组乘了吗？可是你会发现，它是前面这一组乘，这后面也是一组乘，对不对？它是不是中间有加号？所以它算不算我们要的因式分解？不是，我就是要把它变成几个一组乘这样的意思。我没有要中间加减，就是一组乘这样的意思。哦，好，那看这边，也就是说前面算一项，后面算一项的，请问一下，共同有谁？共同有，好，先把一个提出来。
x 提出来之后，这个比较复杂，负4 x 加3括号加上 x 减1括号，接着我们拆掉括号 x 负4 x 减12加 x 减1会变成什么？来，等于负4 x 加 x 是负3 x，所以 x 乘以负3 x 减13 ，OK。那这边还可以做一个动作，如果你要更龟毛一点，我们可以提负 x 出来的3x 加13。来，请问一下，我是打2个井字号，代表2个答案都合理，这样了解吗？2个答案都。那学校老师有的会比较龟嘛，他说你这样子2个都有负号就提负号出来，就看学校老师怎么定义。他告诉你说你要提负号你就提负号，其实我认知2个都对，这样了解哈。好，再来第6题 ，OK 吗？会不会太快？不会哈，会不会。好，看第6题，会哦，不会？会啊哈。来，他跟我讲哦，来第6题因式分解下列各式，来是不是有共同项？它有 x 加 y 跟 x 加 y， 对不对？那前面这个 x 加 y 提出来剩什么 x 加 y ？x 加 y， 后面这个 x 加 y 提出来剩什么4， ？4，所以我们先提出 x 加 y， 提出来之后，这边是叫做 x 加 y， 后面是减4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写成 x 加 y 括号乘以 x 加 y 减4，合理吗？嗯，好，这样子就因式分解，一项一项乘嘛。好，来，合理。来，下一题，就我讲的很容易出现错误的 y 加3括号乘 y 减3括号减 y 加3的括号，共同提谁？共同提谁 y ？y 哦，对，看出来吗？这个叫做 y 加3乘以1的意思，乘以可以哦。那一个是 y 加3去乘以括号的 y 减3，一个是 y 加3括号去乘以1，所以我共同是有 y 加3括号提出来，可以提出来之后，切记不要忘记哦 ，y 加3括号乘以 y 减3减1，合理哦。嗯，所以变成 y 加3括号乘以 y 减4，答案哦，懂了哦，懂了哦。来，彩铃 OK，再来第3，能不能告诉我可以提谁？ a b a 减 b， 对 ，a 减 b。好，提出 a 减 b 的时候，切记哦，一定要括号哦。a 减 b 括号，这边提出来剩1，后面这个剩下2倍的括号 a 减 b，合理吗？嗯，可以哈，可以，没问题。拆括号的时候小心不要变号，忘记变了哈。a 减 b 括号乘以1减 2a 加 2b 来成立，答案就这样。就这样。就这样，它还是2个式相乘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对不对？嗯，2个多项式连续相乘，并没有中间有加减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一样的就是很多同学认知，老师这边有2个多项式相乘，这边有2个多项式相乘，可是在中间有个减，所以这个不是因式分解，它是分项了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这边一项，这边一项，好，共同有谁 ？x 加 y， 对不对？还有什么？x 加3y。好，我共同可以先提 x 加 y 括号乘以 x 加3y 括号，我先把这个提出来。好，后面这一项是谁 ？x 加3y 合理。哦，那前面这一组是提出 x 加3y 啦，那后面这一组嘞？对 ，x 加 y 合理吗？对不对？记得拆括号，不要猜错了哦。变成 x 加 y 括号乘以 x 加3y，
括号乘以 x 加 3y 减 x 减 y， 变成 x 加 y 括号乘以 x 加 3y， 括号乘以这消掉对不对？4变多少？2y， 消掉对不对？是不是剩2y？ 那这时候我们会出现一个情况，有的时候我们会把这个2y 写到什么？最前面 ，OK 吗？哦，我们会把剩下的那一个没有括号的放在最前面，这样了解哦。哦，还是连续乘哦，对吧？合理哈、哦，连续乘。